穆九州，我警告过你，别来找死，还不如找个地方终了此生。前缘大陆有难，我怎会视若无睹？你现在根本就不是我的对手，我要你亲眼看着你创立的军武学院被我夷为平地。你还是不明白啊，军武学院的精神永远不是这些外在，而是人心。只要他们在，军武学院不，前缘大陆的希望就在。小桃，阻止他！县长，你以为他们这样就安全了吗？以你现在的灵力，他们根本跑不了太远。我会把他们都找出来，一个一个杀掉。要不是紫燕想留你一命，我现在就杀了你。带走。去世的消息对于小五来说打击太大了，穆县长牺牲自己让我先带小五躲到这里，也让他觉得很挫败。还是让他一个人好好的静一静吧。可是外面情况怎么样了？到处都是暗夜幽亭的爪牙，再这么下去，这里被发现也是迟早的事情。老夫修的是什么行啊，危急时刻连自己的学生都保护不了。这不是您的错，咱们一起努力总会有办法的。现在大家都受了伤，打是肯定打不过了，要躲也无处可躲，难道就没有暗夜幽亭找不到的地方吗？有，我知道有一个地方，暗夜幽亭一定找不到。没想到还有这样的地方，这里真的好漂亮啊！小五，你是怎么找到这个地方的？在这里，高升后一定追查不到我们的踪迹。安排大家先去休息，好好养伤。
这么多人居然一点消息都没有，我要你们何用？姑姑恕罪，侄儿真的已经将整个原都翻过来了，但凤舞那一群人就好像消失了一样，完全不见其踪影。废物，都是一帮废物，难不成穆九州把他们送到天上去不成？再这么找下去也不是办法，我有一计。说。穆九州现在还在我们的手上，不妨将他当作鱼饵，引他们上钩。圣后可以公开处刑穆九州，用天雷石骨将他化为灰烬，然后放话出去，如果凤舞他们前来救援，便可一网打尽。若他们不来呢？不来更好，没了穆九州，他们只是一群乌合之众，不足为惧。天雷石骨一旦发出便不可收回，魔尊，你是有多么急切想要除掉穆九州啊？圣后，我只是一心想要为你分担，如果你舍不得，当我没说。也罢，就按你说的去办。放话出去，三日后通天台处刑。我倒要看看，他这个宝贝徒儿，会不会亲眼看着他的师父再死一次。圣后，打开。下去吧。我来是想告诉你，三日之后我会在通天台处刑，天雷石骨将你化为灰烬，这种极刑不会比你飞升时的天劫轻松，到时候你就真的灰飞烟灭，再也不会回来了。紫嫣，你是何时变成这样的？我做的这一切源头都是因为你。你居然问我什么时候变成了这样。你这么聪明的一个人，应该不会没有意识到，你这多年的筹谋只是因为一丝执念，而并非为我。